死人的！我叫王小怪，一个家里养了几百只异宠的冤种。报告，七夕在小夏的单据上给你我的新宠物等门口了，去拿吧。哦，七夕咋想着送宠物了呢？家里根本放不下了。我说这啥玩意儿？安格鲁雕啊！媳妇儿，我不跟你说了，家里没地方养不下了吗？你就打开看看吧，你肯定喜欢。我可不得打开吗？我拿出来喂点食，明儿给小夏和丹妮发回去。这花纹让我想起来一位故人。咋样？是不是喜欢？我了解你吧？隆重介绍一下新成员臭鼬，属食肉目鼬科臭鼬属的动物，在遇到危险的时候能喷出奇臭无比的液体分泌物，类似于液体的屁。所以我留下它是因为这个奇特的技能，绝对不是因为什么花纹啊。不过它跟奥利奥倒是可以搞一个黑白花双人组合啥的。另外，麻烦大家帮我合计合计，这小臭鼬我给起个什么名好？不能带那仨字啊。媳妇儿，你太懂我了。我还有更懂你的呢。那你的刮胡刀都用旧了吧？出门不收拾走大街上，别人还以为你是我老叔呢。快去把胡子刮了。这小刮胡刀挺精致啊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浪漫七夕节买的创维行者剃须刀，剃得干净还方便携带，才不到100块。再用洗面奶洗个脸去去油，然后抹点补水精华乳，把爱藏进心意好礼。这么划算？哪儿买的？现在点商城搜索七夕礼物送男友，或者直接点评论区就能一键入手同款，还有机会1分钱抽戴森吹风机或科兰黎精华，选上心礼送心上人，七夕就得这么过。接下来安置小臭鼬，没地方，这玩意儿硬腾呗，把那没用的箱都拆了，通通扔出去，腾出来的地方放奥利奥以前用过的狗占了，啪啪就给它组合上，搞定。哎，这种事儿对于我这种职业养宠人来说，就是手拿把掐，几百个异宠都养了，这种型号的动物笼子10分钟之内搞不定，都算对我的侮辱。我单纯是智商低啊，跟我的专业性没有关系。这个地方我明天直接请师傅做一个大号的饲养箱，然后把钢镚放里，钢镚那个小箱子给臭鼬。现在该把我的礼物给媳妇儿了。媳妇儿，其实我也给你准备了件七夕礼物。啥呀？一个稀世珍品，我排队2个多月我才买着。